接下来今天大世界的话题来看，俄罗斯历经了政变哦，36小时快速结束了，到底关键是谁呢？斡旋的内幕有哪些？另外还要来理解的是，中国现在面临到了什么样的经济问题？先来看看俄军又来了，对乌东轰炸了一家披萨店，用了2枚这个 S-300 的飞弹，现在目前知道造成了至少已经有4个人死亡，有40人受伤哦。那么死者当中还有10多岁的孩子，而被轰炸的地点呢，距离前线只有30公里，所以这里虽然现在是乌东还是被这个乌军给控制住，但是这个地方算是乌东的最大城镇哦，所以常常成为俄军轰炸的一个目标。不过现在乌军也趁乱推进了赫尔松了，这次乌军越界第聂伯河东岸建造了所谓的桥头堡。那这个地方呢，其实他们不仅如此，还突击了俄罗斯的摩步旅阵地，而且现在俄罗斯还是把火力集中在乌东的3个地点，包括了有3个地方，像是利曼，像是巴赫姆特，另外还有马卡里夫卡等等。不过在马卡里夫卡这个地方呢，俄罗斯发动了53次的攻击哦，只是53次的攻击呢都落败，那乌克兰也趁此机会夺回了一座小镇，还虏获了多个俘虏，那这让乌克兰的总统泽伦斯基他非常开心哦，他突然现身哦，在乌克兰的南部跟东部闹军，他说战士们正在向各方推进，所以这是快乐的一天。不过乌克兰启动了反攻已经好一阵子了，最近速度看起来似乎变慢了，有美国的官员就说呢，因为乌军在前线现在陷入了苦战哦，每天只能往前推进大概300公尺左右。原来俄罗斯改变战术了，他们做了非常多的一个防守，不但布了满满都是地雷猎杀欧美的坦克，有地雷而且还有壕沟，就像是一个猎杀口袋一样，那么大量的壕沟还有跟龙牙都让乌军他们很难再向前持续推进。但是有没有转机呢？乌克兰之前其实派了36000个军人到欧美地区去受训呢，那现在受训的时间结束了，这些精锐部队正要到前线去，希望可以逆转情势。而英国的国防部就认为说，乌克兰很有可能可以夺回从2014年就被占领的乌东领土。原来俄罗斯呢，在2014年除了占领克里米亚之外，还控制了乌东卢甘斯克跟顿内茨克的部分地区，那么现在这些领土有可能收复哦。就连这一位中国驻欧盟的大使傅聪呢，他也同意这样的看法，他甚至讲，他说呢，中国也不反对看到克里米亚归还给乌克兰哦。那另外再来带您看看这个内幕的消息，前几天不是说俄罗斯窝里反闹政变吗？华格纳佣兵政变，但是现在却变成了短命的兵变，36小时就落幕了。华格纳集团的首脑普里格金，他现在已经逃亡到白俄罗斯去，而且还搭专机哦，降落在白俄的空军基地。那么据传他在白俄也非常的小心，有窗子的旅馆他不敢住，因为怕普丁派杀手去解决他。那为什么会是去白俄罗斯呢？原来这起兵变呢，其实就是白俄罗斯总统卢卡申科在中间协调的。那卢卡申科他现在也爆出了他整个协调的过程，他说在爆发兵变的第一时间，两边他都联络了，一边他告诉普丁怎么讲呢，他要普丁说不要急着粉碎叛军哦，因为他说糟糕的和平比任何的战争还要来的都好。那他另外一方面他也打了电话说服普里格金，他说呢，普里格金处于半疯狂的状态，很生气，飙了大概10倍的脏话，一直狂骂说普丁要扼杀佣兵啦，所以他要杀进莫斯科为手下报仇。那么卢卡申科就回他说，那如果你真的要硬杠起来去报仇的话，你们在半路上就会像小虫子一样全部被揉碎哦。那后来经过他的不断分析，普里格金他的情绪才稍微的平缓一些。那虽然这次的政变很短暂，是不是有人早就知道了呢？这一位这个俄罗斯的末日将军苏洛维金被认为是军中的一个内应，因为他跟普里格金之前是战友嘛，有人说一个他知情不报，另外有人说他暗中做策应的角色，因为佣兵没有遇到抵抗，是这么一路往北的，没有内应这个是做不到的。那么这次普里格金他到了白俄罗斯，东欧的国家也非常的担心哦，尤其是波兰跟立陶宛，因为这两个国家他们都是在白俄罗斯的旁边嘛，波兰总统就喊出了他怕这次变成祸端
所以要北约答应保护他们。而立陶宛也认为说邻国会面临非常大的一个风险。那么德国现在也有动作了，德国现在为了加强这个北约的东翼的安稳，所以德国现在下定决心哦，他们已经决定了派4000个士兵永远的永驻在东欧。那北约的部分怎么回应呢？北约的秘书长史托滕伯格就说，保卫盟友的每一寸领土，尤其跟白俄罗斯接壤的各国，所以他的发言来说是坚决的保卫这些欧盟这些各个国家的一个安全。民众七手八脚把东西赶紧往外搬，因为还有人受困其中，就连婴儿也被波及，浑身都沾满鲜血。乌东城市克拉马托尔斯克当地时间27号被俄军空袭，这间位在闹区的餐厅遭飞弹击中，超过40人伤亡，其中包括年幼孩童。俄罗斯再度轰炸乌克兰，让总统忍不住痛批俄军。Рівно на роковину удару російських терористів по Кременчуку, по торговельному центру, коли загинули 22 людини, російські нелюди знов спрямували ракети по. 俄国不止战场上火力全开，还要处理差点爆发的内战。俄罗斯总统普丁27号在克里姆林宫召见军方和安全部队人员。连先前遭外界质疑被拔关的国防部长肖伊古也在台下。普丁感谢台下官员阻止国家免于动荡，甚至直言是阻止内战。那事件的关键人物华格纳集团首脑普里格金人究竟去了哪里？航班追踪应用程式显示，一架商务喷射机出现在俄国罗斯托夫州之后，在白俄首都明斯克附近开始下降。这架飞机的识别码符合美国政府制裁文件中与普里格金有关的飞机。Никаких лагерей мы не строим. Мы им предложили одну из заброшенных частей. Пожалуйста, забор есть. 在兵变事件中调停成功的白俄罗斯总统证实，普里格金27号飞抵白俄罗斯，并协助安置，同时首次揭露惊险的谈判过程。Я ведь ничего, Александр, не прошу. Пусть мне отдадут Шойгу и Герасимова. И мне надо встретиться с Путиным. Я говорю, Жень, никто тебе, ни Шойгу, ни Герасимова.Никого не отдаст. Но мы хотим справедливости. Нас хотят задушить. Мы пойдем на Москву. Я говорю, на полпути тебя просто как клопа раздавят. 卢卡申科形容普里格金当时是处于半疯状态，执意要挥军北上。А добавить, что он человек такой, как и Шойгу, у них характер одинаковый. И очень импульсивный. Вот и началось. 好在卢卡申科调停有一套。成功让俄罗斯的兵变事件落幕，只不过普里格金逃到白俄罗斯，让周遭国家很紧张。If Wagner deploys its serial killers in Belarus, all neighboring countries face even greater danger of instability. In my opinion, this is really serious and very concerning problem and decision, very strong decision. It, in my opinion, requires.A very, very, very tough answer of NATO. 北约成员国将于7月召开峰会，除了讨论乌克兰局势，华格纳对区域构成的威胁势必将成为峰会讨论重点。三立新闻叶柳报道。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个达沃斯这个名称非常的熟悉哦。原来全球多数国家讨论经济问题的时候，每年冬天都会在瑞士的滑雪圣地达沃斯举办一场经济论坛。那么至今有超过50年的时间了。而中国后来也仿效，说他们也要举办经济论坛，所以称之为夏季的达沃斯论坛。不过他们举行的地点是在天津哦。那至今也有10几年了，因为疫情中断了4年，今年恢复了，讨论的当然也是有关经济的问题。那这次出席的国家来看一下，50多个国家跟地区的这些有1500多个
公部门跟私部门的领袖出席，通通都是大咖哦。纽西兰总理、越南总理、还有贝巴多总理以及这个蒙古总理等等。那外界认为说，中国举办这场论坛，因为有主场优势嘛，所以会向国际当中提出一些合作，来拉抬接下来的经济前景。但是中国就认为说，中国现在的状况是经济萎靡，到底该怎么救呢？中国总理李强出来喊话了，他说他坚决反对把经贸问题政治化，而且他认为呢，西方国家不断的喊出什么要跟中国脱钩啦，要去风险啦，根本是刻意的炒作，那还有放大。李强说要去风险可以啊，但是不能跟中国完全脱钩哦。这个产业链的风险，他认为也不是政府说了算，企业才是有最大的发言权的。那李强也认为说，中国今年的一个经济成长明显回升，可以来到5%的目标。那由于去参加论坛的国家很多嘛，习近平也趁这个机会跟不少国家的领袖来会面了。他跟越南的总理会面，他也希望越南呢参加下半年的一带一路，不要跟中国脱钩断链。那么既然是经济论坛，大家也会开始讨论中国的 GDP， 预估今年有多少可以到达多少的 GDP 呢？外资做了一些评估哦，其中 IMF 报道说，哎，大概是 GDP 来到了成长来到 5.2%， 那么联合国从 4.8 往上修正到是上修哦，上修到了 5.3。 那么除了这个联合国之外，其他像是标普啦、野村啦、美银跟瑞银，其实全部都是下修的，主要就是因为中国的这个包括了像是工业啦被拖垮，投资也被拉垮，所以经济复苏今年根本不是太明显哦。那跟各国界面讲的这么有信心，但是真实的情况又是如何？我们也来看看了。有教授说真话，但是这会儿被禁言了。我们先来看到中国这位人民大学的教授，他说当前中国面临了5%-20%的一个问题，一个看到了青年失业率超过了20%，另外工业企业利润年减20%，还有地方土地出让收入也降了20%，房地产新闻的新开工的这个面积也少了20%，另外还有包括了消费信心指数下降。缺口呢也达到了20%。这位教授他的名字叫做刘晓光，他说大家不用期待未来经济复苏会多好会好转，他认为说局部可能还会陷入恶性循环，反而还会更糟的。他建议政府什么呢？接下来12年的时间，每一年都要发给每一个人4300块钱来刺激消费哦。而中国的知名财经学家吴晓波之前在微博上也批评中国的经济，那么这些言论也认为说，其实呢是在抹黑证券市场，所以被微博也直接下令禁言了。之前还有两个前车之鉴，包括了有这个经济学家，他叫任泽平，他呼吁人民银行印钞来补助生育。那另外知名的分析师呢，也发表对经济他感到非常的悲观，后来也去职。这些一个一个的教授跟学者，他们通通都是受到禁言的处分。那另外中国还有一位农业大学的校长，他讲了真话。这个院长怎么说呢？他说在毕业致辞的时候提醒学生哦，以后进入社会的时候会感受到权力无所不在，无所不能，他也暗讽这些权力运作会导致乱象。他说到时候这些毕业同学一定要想办法保持清醒保护自己，还酸了一下退龄还耕还有直属为压。但是这些话呢一度引发了热议，现在他的这些言论也通通被下架，找不到了。好，讲真话不行嘛，所以毕业生干脆来一个无声的抗议。有一些年轻人因为这个青年失业率飙高，所以有大学生毕业呢，他们干脆什么呢？流行躺着来拍照，也就是为了要自嘲。那么另外现在其实失业率不是年轻人最担心的，因为中国之前有规定哦，在中国有一个奇特的规定，只要是要考公务人员的话，有门槛的，超过35岁就是不能报考哦。所以现在很多的私人企业仿效这个年龄标准，35岁的这个人呢，随时现在都会担心有失业的风险。有疫情之后有人被辞职的，还有公司说直接满编了，所以干脆也没工作了。不少人现在只能窝在咖啡馆假装上班，但是一边是要边找工作。超过三
35岁的求职者竟然逼近了15%。那么眼看工作都有问题了，中国的经济该怎么复苏呢？外籍人士积极交谈，把握难得机会与中国企业讨论。世界经济论坛新领军者年会，又称为夏季达沃斯论坛，27号开始在中国天津举行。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强出席开幕式，并发表主旨演讲。现在在西方，有些人在炒作所谓的降依赖、去风险。我认为，在一定程度上看，这两句话“去依赖、降风险”就是一个伪命题。习家军一开口就批评先前欧美外资要减少对中国供应链的依赖，是不顾经济全球化发展的举措。而我们的政府及其相关的组织不应该去越俎代庖，更不应该将去风险扩大化、政治化、意识形态化。李强表示，企业不该被政治操弄，似乎有剑指美国的意味。他顺便昭告天下，今年的经济前景非常乐观。我们一季度已经公布了经济增幅是4.5%，预计二季度会快于一季度。全年我们有望实现原来年初确定的经济增幅5%左右的目标。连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都在接见纽西兰总理时表示，中国未来要好就需要自立自强。我们强调自立自强，绝不是闭关锁国，而是更好连通国内市场和国际市场。只有开放的中国才会成为现代化的中国。习近平表示，将继续大力推进对外开放，依法保护外商投资权益，似乎要对广大外企招手。只不过中国经济现在面临困境，连带影响青壮年就业，甚至出现超过35岁就业处处碰壁的奇特现象。有人抓取了30万个招聘广告信息，发现上海80%以上、成都70%以上的职位啊，都要求35岁以下。看来那句话放在中国是一点都不错，就是35岁之前呢是人力资源，35岁之后啊是人力成本。许多劳工去面试时，老板开宗明义告知，超过35岁的不考虑。就连这个行业也有年龄设限。今天下午看见我老家青城山还在招出家道士，结果一点进去一看，也不要35岁以上的。人力中介业者分析，中高龄劳工通常要求较高待遇，但相反的雇佣年轻人起薪低，而且也没家庭负担。另一个原因也跟中国产业结构有关。中国目前整个产业徘徊在低端重复水平，对创新产品已经需求不足，不需要太多脑力转变。就业不易成了部分民众的梦魇，而说真话的人却不被北京允许。在权力的包围里保持清醒，当你们离开校园进入社会之后，你们将立刻感受到权力的无处不在，甚至无所不能。这段毕业典礼发言疑似触怒中南海高层，影片被中国媒体下架，这样的政府恐怕难以做到苦民所苦。三立新闻叶柳报道。